今年为止，北京作家日的活动已经举办了五年。这五年来，也欣喜地看到越来越多的作家、学者、汉学家以及海外的出版人能够纷纷地支持和加入其中。好，谢谢。2019年，北京作家日品牌活动正式启动。经过近一年的筹备，2020年9月29日，北京作家日大幕正式拉开。项目由北京市文学艺术界联合会主办，老舍文学院和中国图书进出口集团有限公司联合承办，以北京文学让世界看到北京作家与世界对话为主题。知名北京作家、海外汉学家在文学的海洋里相聚畅谈，为全球读者带来一场别开生面的北京文学盛宴。今年是北京作家日举办的第五个年头，围绕北京文学让世界看到北京作家与世界对话的主题，五年来我们与中图公司携手合作，已经形成了由北京作家日品牌活动、优秀文学作品翻译推广工程、世界阅读北京国际文学沙龙、北京国际文学院院长创新交流会等组成的矩阵式发展模式，形成了一系列的工作机制和经验做法，打通了从内容翻译、文化交流、公共阅读、市场合作到宣传推广等渠道的一个完整的链条，初步形成了北京文学海外朋友圈，建成了一个北京文学走出去的闭环，不断助力优秀中国作家作品走向世界，满足国际社会了解中国故事的需求，塑造可信、可爱、可敬的中国形象。作为国内外文学各参与主体共同的精神家园和创新交流创作的经验、探讨文学发展的盛会，今年北京作家日涵盖了六大板块、9项版权合作、30多场研讨交流的一系列精彩活动，希望大家能够加强与北京作家的交流与合作，继续不断挖掘北京文学的瑰宝，通过精准的翻译、生动的解读以及积极的推广，让北京文学在全球范围内绽放更加璀璨的光芒。对未来我们充满期待，也祝愿大家为世界文学留下更多跟在中国生发于不同国度的北京故事。坚持北京文学让世界看到北京作家与世界对话。五年来，从无到有，开拓创新，通过北京市文联优秀文学作品翻译工程、北京作家日品牌活动、北京文学艺术系列图书走进世界的知名图书馆、北京国际文学院院长创新交流会、北京市文联作家代表团海外出访等众多的项目，实现了北京文学从走出去到走进去这样一个循环，让思想的火花在交流中碰撞，让文化的种子在传播中生根发芽。今天我们在这里举办北京作家日开幕式及北京市文联优秀文学作品翻译工程周年成果发布及项目签约仪式，不仅是对过去五年的努力与总结，更是对未来的无限展望。中图公司将从新的起点、新的高点出发，与北京市文联、与老舍文学院紧密合作，通过不断的聚合国际文学文化资源，继续擦亮北京作家日的品牌，丰富北京作家日的活动内容，扩大北京作家作品的国际影响力，以书为媒，搭建中外文化交流与文明共建的桥梁。北京作家日和我们北京文联与中国图书进出口公司这种战略合作，将北京的文学作品翻译推广到世界，已经走过了五年了。
所以就是说我也特别的觉得我有两本书已经通过这样的翻译翻译功能切切实实的被介绍到世界的历史上，所以我在这里面也特别的感谢，感谢北京文联，感谢中国图书系统，那使我们中国作家在这五年来扎扎实实的走向了世界。我觉得这个当然刚才吴老师讲的也特别好，特别全面啊，其实是代表了我们这个我们这个作家们的这种心声吧。我觉得这个北京作家日走到今天啊，特别感谢北京文联和这个中图就是联手合作深耕持续的发展就是发展这个项目，就我们作家和读者其实都是特别直接的受益者那我想我们经常说跨界跨文化，我就想这个跨字是挺有意思的，我觉得这个跨它意味着一条长路，同时也意味着很具体的行走。那么就文学意义上来说呢我觉得可能也我们这种项目它其实也是一种跨，那么这种跨呢我觉得它其实就是非常真实的非常的有艺术感的传递出了我们一个民族最深入的呼吸和最本真的情绪，同时也展现出了我们这个民族最富魅力的想象。我还很喜欢一个词叫偏见，我觉得其实是因为我们各种背景的不同吧，我们就是立场的不同，不可避免的，每一个人都有他自己的偏见，每一种文化也自带偏见，有偏见并不可怕，我觉得很正常。那么尤其是在文学中，但是只要有真诚的交流和碰撞，就可以让偏见不那么偏，可以让偏见丰富和宽广，让偏见接近于最优良的观点。那接下来恢复和我先保持这些优秀的作品过期翻译成法语，让更多的法国人通过文学来理解北京，让他们对北京文化有更深的感情。两三年前有个机会翻译梁晓声老师和乔叶老师的一些短篇小说，翻译这些小说的收获不小，当然这两位是中国当代文学的两个大名。现在想起那个过程，我还觉得故事寓意深长，我只能感谢作家们提醒了我和其他读者，我也只能给大家推荐这两位大名的作品和写作。向大家问好，which is an independent Italian publishing house which aims to promote and spread cultures and literatures of Asian countries. 接下来让我们为今年新出版的八部多语种新书，我这一辈子阿拉伯文版，我这一辈子日文版，我和我的命俄文版，蒙面之城捷克文版，他意大利文版，世间已无陈金芳意大利文版，诗歌植物学法文版，北京作家短篇故事集法文版，来进行揭幕。我们二三一起来为新书揭幕，一睹芳容。好，就是有这个北京作家日，是非常好的话。嗯，因为 BIDF 一直秉承着，一个是参与群体，一个是引进人。交流对于两个民族非常重要，如果一个民族跟另外的民族没有交流，这个民族想进步是不可能的，因为你不知道有另外的不同，不知道有另外的这样的偏见。不同是推动这个世界的唯一的力量。作为一个作者，他不与另外的语种交流，肯定拍出来有失望。我以前有一个习惯，我一说起这个作家写东西啊，我爱把它比喻成作家像一个厨子。哎，你是一个厨子，你是一做饭的，你得考虑吃客的口味啊，你得考虑原料的特质。但是我在觉得在翻译这个事儿，就是这两天在这个北京作家日交流这个活动时，我发现这个作家不像厨子，他像更上一个产业链更上一级的这个工作人员，所以我把这个
这个北京人作家日的这个活动，其实还是很朴素的理解成一个种菜的、养鸭子的和一些来自世界上优秀的大厨的啊交流会、联谊会啊，让我们一起为食客、为爱吃饭的人服务。阅读有的时候在精神上来说就是我们的吃饭啊，谢谢大家。我觉得这个平台是很重要的，还有就是对我们文化学学校来讲、翻译家来讲，我也就是通过这个相互翻译了有一位就是北京朋友那个老史先生，那个老陈就是在做一些比较成功，可以说是有编辑和成效说，所以我觉得这个平台是对我们文化交流来讲，尤其是那个中途文化交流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以前我想了解北京的文学，我都自己出东西去寻找，但是现在有这种这样的很有帮助的一个平台，然后可以介绍我们这些，可以跟其他的北京的作家见面，了解他们的作品，对外国的出版社，对外国的译者是非常有意义。我很希望通过这个平台，我公司和越南的读者可以更多接触北京的作品，更好的文学的作品，可以翻译到越南去。我充满信心，未来我们要更多的这个作家的文学作品发到土耳其，给土耳其读者更加深的介绍土耳其的中国的文学。中法之间的文学交流，是我们能够发现和欣赏我们丰富的叙事、诗歌和哲学传统。他们为我们提供了一扇了解鲜为认知的文化世界的窗口，是我们能够在作者和读者之间建立富有成效的对话。文学作为一个民族灵魂的表达，解释着人们的忧虑、梦想和愿望，它是相互理解和尊重的强大载体。北京市文联在推动这些交流中发挥着至关重要的作用，通过促进两国作家、诗人和艺术家之间的会面，有助于创造对话与合作的空间。这些互动是我们能够分享不同的观点并互相丰富，他们证明文学和艺术可以超越过节和文化差异，构建共同的未来。布雷斯勒女士的这个视频致辞发言啊，还是今天活动的一个小小彩蛋，不知道各位老师有没有发现，布雷斯勒女士透露一下，其实她一句中文都不会说。这段发言的确是她自己录制的，是她在法国用一个 AI 软件来进行中文的合成翻译，合成出来的 AI 中文视频发言。我刚刚也向我们工作人员求证一下，连语音语调也是布莱斯勒女士的，您听到的声音都是她的，但把她的法文完美的翻译成了中文，的确是完美无瑕。我刚才作为一个专业人士一直在仔细看她的口型，基本上是这个完美无瑕，这个文丝不差的。确实也给咱们这个文化界的朋友，包括可能著名的作家们提出了另一个挑战和思考。咱们人工智能和 AI 时代到来之后，人类最宝贵的和最珍惜的到底应该是什么？什么是不可取代的？下面我们要进行第五期翻译作品的签约仪式，2024北京文学作品翻译推广工程五期入库作品9部，其中十一封漂洋过海来送你法文版北京作家的十一封入库法文版已经在今年的巴黎图书节期间完成了签约。那今天签约的作品是老舍《我这一辈子》，曾静之《九度》，刘震云《一日三秋》，马伯庸《太白金星有点烦》，韩晓慧《北京这座城》，徐小斌《海火》，以及北京文学一级，共7个项目。好，请一起来签署我们的版权协议。
好，我想这不仅仅是一个仪式的过程，同时也是代表着我们的精诚合作，来达成这样一个不同文化之间的美美与共。我们有请施立斌先生和哈卢克·赫普顿先生到签约台就座，来签署《北京文学》的土耳其期刊出版协议。那刚刚我们提到，北京作家日已经举办了5年，这5年呢，是我们的作家、我们的汉学家、我们的海外出版人，包括我们组织者，我们精诚合作，携手共庆的5年。那今天我们在这里举办这样一场活动，我想不仅仅是为了一次庆祝，同时也是表达一份感谢和感恩。所以呢，今天我们在作家日创办5周年之际，特别要举行一个特殊的表达感谢致敬的环节，要向我们的中外嘉宾来颁发北京作家日5周年的纪念牌，以此为新的起点，来续写我们合作的新篇章。下面我们有请作家刘庆邦先生、刘震云先生、宁肯先生、徐小斌女士、韩小慧女士、乔燕女士、石一峰先生、徐泽辰先生、文珍女士、星河先生、龚应田先生、阿宇先生、葛静女士来到我们的舞台之上，有请。有请刚才好，我们的摄影师和摄像师准备好了吗？来，3、2、1，掌声感谢各位。来，请各位我们的外国友人登台，有请我们的周敏院长和雷建华总助为我们的汉学家代表来颁发北京作家日5周年的纪念牌。好，感谢各位的努力和付出，谢谢。有请我们的土耳其汉学家翻译家齐来和徐泽辰先生，来，有请两位老师登台。哎，代表5年来所有参与北京文学走出去活动的作家、翻译家、汉学家，为两位领导来授牌，颁发我们北京作家日5周年的纪念牌。想起来，感谢两位领导这5年来对于北京作家日活动的关心、关怀、指导和支持。感谢两位领导，为我们北京作家日5年来的硕果累累。好，感谢感谢。接下来，我们要再次请上我们的陈宁书记、李鸿能董事、刘震云先生、哈卢克·赫普顿先生、莫凯先生一起登台，为2024北京作家日启幕。来，我们的大屏幕，3、2、1。好，谢谢，谢谢我们各位领导和嘉宾，为我们共同来开启2024北京作家日。好，我们一起来合影留念。作家和北京文学来讲，是一个里程碑式的5年。来切蛋糕，庆祝北京作家日创办5周年。音乐吧。好，来，来，各位作家朋友们，我们一起来倒计时好吗？来，3、2、1，好，共同分享，我们共同分享文学的美妙，生活的甜美。按照我们的今天的议程，请两位领导移步到香槟塔前，拿起酒杯，也请我们在场的所有的作家，还有我们的嘉宾朋友，我们现在可以轻松一点了，可以起身，一起来到我们的香槟塔前，我们共同举杯庆祝。好，也请我们同声传译的老师把我们的邀请传递给我们的各位外国友人，请我们的各位领导嘉宾移步到我们的舞台上。好，3、2、1，祝贺北京作家日开幕。